杨某与诸位豪杰几十年交往，固然有人视我以恩，但也有人视我以仇。但愿金盆洗手之后，江湖陌路，一笑泯恩仇。你是什么人？这位大哥，恕杨某有眼不识泰山，敢问尊姓大名？姓王没有名，就凭这条腿，踢遍北方无敌手，前来领教阁下太极神拳。杨某已立意退出江湖，阁下如果定要决高下，杨某认输就是了。爹，你也太没有骨气了！我早听说杨家的太极神拳柔弱无骨，现在看来不但无骨，而且无胆。好，你不出手，我王某人就非踢到你出手不可！啊！你输了。我哪招输了？妇道人家，懂个屁呀！我跟他夫妻这么多年，他用哪招能赢，我还不知道。杨夫人还真是个行家。好腿法，真不愧是北腿王。我认输了。别装蒜了，今天不是你断手，就是我断腿，一定要进高低。你我都是武林中人，何必苦苦相逼呢？我就是要逼你，怎么样？呀！啊！小心！好，左右蹬腿式。对不起，我出手太重了。站住！马头中地，闲人不得乱闯。小娘们儿，别在这里嚷嚷，跟大爷回去叫床吧。迎风摆脸，胡面长，如风似壁，一马翻中。杨家太极，
踏实了。滚！快滚！哦，臭小子，你给我站住！喂，好狗不挡路，你别拦着我去抓老鼠。姓杨的是你什么人？快说！哦，是你呀？怎么腿不瘸了？身子痒了？想再修理修理？臭小子，出口伤人！喂，你怎么说打就打？旋风腿，剪刀连环脚，蝴蝶双飞，踏雪寻梅，飞花拂柳，千金压顶，旋风腿。你小鬼出阴招！什么阴招阳招，打的你就是跑招。迷踪步，你呀！弄脏我的礼服了，哼！那我打旋风，剪刀连环脚，剪刀连环脚。你怎么会有我的腿法？刚刚跟你学的，臭小子，你真行！是前辈让我的。明明是我输你的，干嘛要说我让你啊？虚伪！是的，是的，你别开心太早，等我练成绝招，还会再来找你的。杨家 Tango， 好棒啊！真好。林荣，林荣，姓杨的，我要跟你决斗。你又发什么疯啊？你我无冤无仇，为什么要决斗？咱们拳脚上分高低，谁赢的就得到他，输的就滚蛋。什么？你把我当货啊？是啊，他又不是货，我不斗。那你就少充情圣吧。林荣，你理智点，就算拳脚上你赢了他，又有什么意思啊？要让你知道，我比他强。JK， 你跟他斗，一定要赢他。是，输了我对不起我娘。来吧。你没事吧？你属于我的。赢不了就别打了。我不会令娘失望的。有什么招数，尽管使出来。要打败你，不会输的。今天我一定要赢你！
走吧，你们走吧，走吧。妞给人抢了，我们先送你上天国去，你在天国等着他吧。呀！林大人，李大兵重重围困舍下，到底出了什么事？哼，什么事？问你的宝贝女儿吧。还有他，是他们两个人杀死我的荣弟。你分明是纵子行凶，都给我抓下来！你们走！好，我10年前为了儿子退出江湖，今天为了儿子，我只好重出江湖。学文，你们走！别，上阵不雷父子兵，我们一块闯江湖。竟敢拒捕，给我杀！杀！